有多少人还记得2008年发于美国席卷全球的金融危机？那真是海啸一般啊！一夕之间，大量的金融机构倒闭。后来，幸亏在我国的帮助之下，我们大量的购买美债，把大量物美价廉的中国商品出口到美国，最终金融危机被摁了下来。当年有句话，我们说救美国就是救中国，就是救世界。可是很多人也知道，资本主义社会的经济危机大概每十几年就要来一次。从2008年到今年，已经整整15年了。今年开年以来，就有很多经济学家对未来全球经济抱悲观态度。一方面，疫情的影响；另一方面，俄乌战争的影响，使得很多人都觉得2023年全球经济会不会步入到衰退呢？然而，大家没想到，可能还有更可怕的事情等待着我们。前2天，48小时之内，美国的一家中型银行硅谷银行突然宣布破产倒闭。要知道，这家银行的排位在全美前20之内，拥有着超过2000亿美元的资产。这样一家中型的银行突然倒闭，这恐怕只是多米诺骨牌倒下的第一张。果不其然，在短短几天之内，华盛顿互惠银行和签名银行被宣布倒闭，这已经是3家了。多家银行的接连倒闭，马上对市场造成巨大影响。一方面，美国股市之内的几乎所有银行股都在暴跌；另一方面，有大量的美国老百姓走出家门，来到自己身边的银行，要求把存款取出来。是的，这个世界上没有什么事情啊，是比银行破产更可怕的了。作为现代人，我们是几乎不可能在家中留多少现金的，甚至在很多国家，大量持有现金是违法的。你不管是买车、买房，还是其他的各种各样的大宗消费，你拿现金，人家就有理由怀疑你这个钱是什么渠道来的，有没有牵扯偷税漏税。所以，大部分老百姓是一定会把钱存到银行之中的。而突然之间，有人告诉你，美国已经有3家银行破产倒闭了，甚至未来会有更多的银行步这样的后尘。你说，你作为普通消费者，你害不害怕？你第一个要想到的是不是，我如果可能的话，赶快把钱从银行取出来，我管这个银行好不好？哪怕这个银行是全美最大的银行，我也担心啊，一旦它被波及怎么办？要知道，15年前的全球金融危机中，有多个大投行真的突然就倒闭了。现在那些投资者放在里面的钱还是血本无归的。所以，美国人现在最担心的恐怕不是倒掉几家银行的问题，而是有没有可能引发连锁反应，让全美老百姓都对银行系统丧失信心，继而都去疯狂挤兑。银行它也是商业企业啊，一家银行不管它的总资产规模有多么大，它都不可能把储户拿来的钱通通放到自己的金库中，那样它还赚什么钱呀？银行最简单的赚钱方式就是靠挣利息差嘛。你老百姓把钱存到我这里，我把钱放贷出去，我吃中间的存贷利差。那么当然，我要维持自己的高利润的话，我最好把吸上来的所有存款通通放出去才行。这就存在一个错配的问题。你的钱借出去了，可是老百姓要来取他的存款，你库房中有足够的钱吗？成平之时，大多数老百姓是不会来取钱的，所以银行实际上只要保留很小一部分现金就可以了。可是现在，当全美都爆发挤兑潮之后，大家想想，哪个银行撑得住啊？最先倒下的硅谷银行，实际上就是被挤兑挤垮的。而今天，如果任由这种不信任之风蔓延的话，全美没有一家银行能活得下来。所以，拜登总统非常非常着急的，马上出来表态，安抚美国老百姓，告诉大家不要着急，美国政府会保证每一个储户的钱的。
只要你的钱存在银行之中啊，将来是一定能拿得回来的。他当然必须得这么讲。如果美国政府现在不做这样的保证，那么不知道会有多少美国老百姓什么都不干，也要冲到银行把钱给拿回来。甚至也有人在推波助澜啊，美国前总统特朗普不是准备出来选了吗？所以面对美国金融这般的惨象，他说这简直比上世纪20年代的大萧条还要惨。当然特朗普的意思是，就是拜登这2年多的总统生涯把美国经济糟蹋成这个样子的。公理公道讲啊，特朗普这个人虽然不咋地，但是商人出身的他呢，在治理经济问题上还是有一套的。2020年之初，特朗普出来选连任的时候，他沾沾自喜地跟别人讲，此前他做了3年美国总统，在他任内，美国经济来到了一个高峰，美国股市超过了3万点，有史以来最高，美国的失业率是最低的，所以特朗普信心满满地说他完全有能力赢得下一个任期，只不过2020年的疫情把美国彻底给打懵了。美国作为世界上最强大的国家，反而成了疫情最严重的国家，所以特朗普的连任之路某种意义上讲也是败于疫情和他自己对疫情的忽视。于是特朗普下去了，换了拜登上来。拜登在治理经济上很有能力吗？不是的。最近美国的经济乱象，咱们这么讲吧，基本都是赖拜登总统所赐。拜登在2021年上台之后呢，面临的是整整一年的新冠疫情对美国经济的戕害，所以拜登自比罗斯福，他说啊，罗斯福当年从胡佛手中接过来一个大萧条的烂摊子，他也从特朗普手中接过来一个新冠疫情造成的烂摊子，所以为了在短时间内提振经济，恢复美国经济的发展，拜登提出了一个很简单他却认为行之有效的方法，那就是发钱、撒币、印钞。拜登说，上世纪30年代，罗斯福不就是这么干的吗？面对大萧条对美国经济的损害，罗斯福以工代赈，刺激经济的发展。拜登说，我也这样干啊，我可以在短时间内印出几十万亿美钞来，投入到美国这个经济体中，给普通老百姓发钱，给失业者发钱，给中小企业发钱，推出一个又一个经济刺激计划呀，家庭重建计划呀，基建重建计划呀，每个计划都多达几万亿美元。一时之间，美国银根松动，大水漫盖，几乎每个行业都获得了充足的资金，大家手里有钱了，可以出来消费了，继而刺激美国经济发展了，这是一个多么完美的解决方案啊。可问题是，如果任何一个国家的经济不振通过发钱印钞就能解决，那这个经济学也太简单了，那我们全体老百姓什么都不用干，等着国家拿白纸印真钞发给每个人就好了，经济自然就上去了吗？可是这可能吗？一方面，美国因为新冠疫情的影响，大量的工厂停工停产，大量的人失业，也就是说美国的经济产出并没有增加。另一方面，几十万亿美钞被凭空印了出来，撒到美国这个经济体中，大家想想会造成一个什么样的恶果？当然就是通货膨胀了。一觉醒来，美国老百姓发现，是我这个手里多了点钱，一次发了1200美元，一次发了1400美元，但是超市中几乎所有物品的价格都在疯狂的上涨。一个典型的美国中产阶级家庭，以往一个星期花400美元就可以买全家一周使用的物品，现在要花600美元。所以很多美国老百姓说，政府发的钱用涨价的方式又给收回去了。过去一年，我们经常说美国遭遇了40年未有之大通胀，这是真的。
美国 CPI 指数眼瞅着奔两位数去了，而且由于美元是世界通用货币，所以美国这波通胀早就随着美元传导到世界几乎每一个角落了。我们发现英国的通胀已经两位数了，波罗的海国家的通胀都已经超过 20% 了，土耳其的通胀甚至达到了 80%。通胀让美国老百姓的生活叫苦连天，那么当然也会严重危及拜登的治理。毕竟没有任何一个国家的老百姓可以长时间的忍受物价的不断上涨，所以面对自己岌岌可危的选情以及马上要到来的中期选举，从去年下半年开始，拜登政府调整了政策，从撒币变成加息了。为什么要这样做呢？原因很简单，你已经印出去的货币你是没法收回来的，整个市场上大水漫盖，到处都充满着资金，你要把这个钱收回来怎么收？你就只能通过加息的方式，让大家感觉到我与其在市场上投资，不如啊把钱存到银行中，因为这个利息是那样的高，高到什么状态？绝对高到离谱的状态。去年年初啊，美国的基准利率是0%到0.25%，欧洲有的国家都已经是负利率了。可是短短半年时间，美国连续加息7次，有好几次每次加75个基点，结果到去年年底生生把美国的基准利率拉到了接近5%。基准利率就5%啊，你把钱存到美国的银行中什么都不用干，一年就能获得5%以上的回报，这在全球任何一个地方都是高回报啊。要知道 A 股有多少上市公司它一年的收益还没有5%呢。所以啊，美国的通胀指数确实伴随着加息在不断下降，现在美国的 CPI 已经回落到6%到7%了，虽然还是不能尽如人意，但好歹已经把这个惊天通胀拉下来了。但是没有任何一种经济政策是没有代价的，加息使得美国市场的资金一下子就被抽回去了，所以很多经济学家都担心啊，会不会因此美国经济遭遇到衰退。一方面由于印钞太多，你这个通胀一时半会儿没法完全收回，另一方面你又加息导致经济衰退或者停滞，那么美国未来就有可能遭遇到滞胀的状态。从个案上看，为什么这次美国硅谷银行坐拥2000亿美元以上的资产会在短短48个小时之内破产呢？这就是美国加息政策惹的祸呀。过去两年由于美国不断的疯狂印钞，大量的放水，使得整个行业资金充沛，硅谷银行主要是服务美国高科技企业和初创企业的，这些企业在过去两年获得了大量的投资，于是他们把大量的资金存在硅谷银行。我们刚才讲，作为银行而言，你收到钱之后你得投出去你才能赚利差呀。可是当时整个行业都充满着资金，没有多少人会需要到银行借钱，所以硅谷银行只能用它大量的存款呢去配置美国的国债。在以往的年月中啊，这还算是一个比较合理的状态，但是硅谷银行没料到去年下半年开始美国疯狂的加息，由于基准利率从零被调到了超过 5%， 所以硅谷银行手中持有的大量美国国债票面价值在急速的贬低。咱们这么讲吧，如果它能撑到国债兑付那一天，兴许它不会遭遇到大的问题，毕竟现在的亏损都只是浮亏。然而当美国操弄加息政策之后，资金一下子被从实体经济吸干了，很多企业手中没有足够的钱了，所以他们想起来了，哎呀，我们不是在很多银行有大把的现金存款吗？干脆我们现在到了用资金的时候，从硅谷银行中把这个钱取出来吧。这个钱已经被银行买了美国大量的债券，而且现在是浮亏。那么怎么办？客户人家是存的钱，现在要来取钱，天经地义。你要是敢不把钱给人家，对不起，你这个银行马上就得破产。
所以硅谷银行迫于无奈做出一个决定，把目前会亏掉十几亿20亿美元的债券通通卖掉，以换得现金支付给储户。这是一个壮士断腕的决定，他也知道如果不这么做的话，他就一点信誉都没有了。当然市场的反应也是很敏锐的，大量的投资者捕捉到了这个信息，硅谷银行宁愿亏十几亿美元都要把手里存有的债券卖掉。为什么？一定是他的经营出现了重大的问题，一定是他手里的现金根本不足以支撑。这个消息被放出来之后，引发了更多投资者的恐慌。大家想啊，硅谷银行都已经到了要贱卖资产还储户钱的状态，那我存在这个银行的钱它还安全吗？我如果有可能的话，赶快把这个钱给取出来啊。于是越来越多的人到硅谷银行去挤兑，这家银行48小时之内就破产了。所以我们完全可以说，硅谷银行的破产就是过去两年美国先印钱再加息的政策导致的。而更关键的是，还不知道有多少银行要继续遭遇到这种政策的拖累。过去几年美国债台高筑，国债已经达到了 31.4 万亿美元的高位，可是美国还在穷兵黩武，刚刚通过的军费预算史无前例的达到了8000多亿美元的高位，而且美国在未来一年还要大力的支援乌克兰，甚至还要在经济上与我国脱钩，在高科技产品上封锁我国。这样一个状态之下，难怪越来越多的人对美国未来经济不抱乐观态度了。15年前的全球金融危机，中美两国携手最终安然度过，在我们的强力帮助之下，美国和整个世界度过了危机。那么15年后的今天呢？美国硅谷银行的倒闭会引发连锁反应，造成更大规模的经济危机吗？而这一次会有人帮助美国吗？照吕拍案，本回书着落在此。欲知大千世界尚有何等惊奇，自然是且听下回分解。